天天吃辣椒，不要不让人活了。滚！大姐辣不辣？不辣，好吃。哇，大姐辣不辣？辣。哇，香辣蟹，这也叫香辣蟹？天天吃辣椒，早晚屁股开花。好吃啊，这么小的鱼头要吃你吃啊。哎，先别走啊。
能吃辣的给个双击，不能吃辣的话就不要点了。完了，龙虾尾。今天我们就吃米饭，太清淡了吧？等着。来两个1.8米的大长腿啊，麻辣口味的。